上三天班就要迎接四天国庆连假，即使上回中秋假期国道交通量比预期少了3%，但这回以出游人潮为主，预估车流量最大能达到120万车公里。是南向的一个方向跟双向都是落在假期的第一天。那西部国道的话，大概从上午的6点以后，大概车国道是会呈现比较车多拥塞的状况。那国五的话就会再早一点，大概从5点以后就会呈现拥塞的状况。假期前两天南向车潮为主，国五建议5点前就要出发，后两天换北返车潮。西部国道南部地区跟国五早上9点前就要北上。另外首日6到12点，国一国三部分实施高承载，后三天国五北向下午入口匝道同样实施，而国道一样每天的清晨5点前都暂停收费，部分每天都还是有单一费率。那另外在针对国三的新竹系统到燕巢的系统，还会再打8折收费，鼓励民众多使用国道3号来替代国一的一个路径。不想塞在国道上，改搭大众运输。高铁10月6号到11号多达1051个班次，但就怕中秋收假日塞爆状况重演，铁道局也要求改善。未来连假尖峰时刻，至少每小时要有一班全车自由座。虽然这回假期实施有难度，但国庆烟火散场必须要有全车自由座。另外车站要控管自由座人数， App 也要推播人潮资讯，避免车站已经塞爆还是继续涌入大批乘客，让连续假期变调，坏了心情。八选将林博智台北从报道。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